慢点吃，天路。那边还有好多呢。我要饿死人！谁叫你吃那么多？天路，你好好看家，我去隔壁山头找找。不行，我也要去找吃的。看看谁找的多。银球，东北没有好。天路，辟邪，我们有新朋友了。哪来的怪物？快点出去！辟邪，你就留下他吧。我们都吃不饱，怎么留他？嗨，大哥！哇，可爱！天路，你没事吧？双倍可爱。他怎么了？不知道。你又反了！追我！我在这儿。看招！好好听。超级无敌可爱！你叫什么？交个朋友。苹果味，甜甜的。做朋友，我们做朋友。不愧是辟邪。就在这儿安家吧，大哥。试试能不能在这里挖出个洞来。挖！哇，出好多洞！完成了。你在干嘛？我画了新家的门牌。嘿嘿，好丑。为什么你在中间？